快为金钟50按赞，天天送5000，还有机会玩彩金摇摇乐抽6万大奖。导航机把车子带到这条乡间小路，这条路小得几乎无法行走，沿路还都是倒塌的树木跟竹子，把车身刮出一道道的痕迹。好痛哦，不知道被刮几道了。眼看到最后根本无法再前进，男子只好硬着头皮回转倒车掉头，因为路实在太窄，车子的保险杆还被挤歪，男子赶紧下车查看。而就在掉头之后，导航机还是坚持要他走原来的小路。往前请回转，回你的头啦。到后半段是几乎整排的竹子都是塌下来的。事后看着车身一道道的刮伤痕迹，男子心痛地表示，当时他从苗栗要回台中，导航机路线设定在国道模式，去程还很正常，没想到回程导航机却把他带到乡间小路。希望说导航能够把这种产业道路啊，或者是比较小的路，可以把它取消，不要再归类在导航里面。男子怀疑可能是导航机内有乡间小路的资料，才会做出错误的引导。而其他导航机业者表示，使用者在规划路线时，如果有另外设定最短路径，机器很可能就会把乡间小路计算进去。因为它可能会以正常人走的方式，可是所以有时候可能会比较长。对。然后你可以把它调成最短的，它就带你以最短的时间去到哪一个地方。这样子。业者建议民众出发前最好还是参照地图进一步确认路线，选择最佳路径，不要选择最短路径，就可以避免被带到乡间小路无法脱困。记者连家庆、黄总莹台中报道。